今夜见皇后的气色好了许多，朕很是欣慰。时气和暖，臣妾也觉得没那么虚弱了。皇额娘心疼你，用完晚膳之后就去为你诵经祈福了。皇额娘用心，臣妾感愧。皇后病体虚弱，早些回到清阙坊歇息吧。李煜，送皇后回去。这，皇上，没几步路，有苏联和莲心陪臣妾回去就行。李煜还是伺候皇上要紧。好，你回去时小心足下滑着。臣妾多谢皇上关心。皇上，臣妾告退了。李煜啊，山东巡抚新进了一个丝绸班子，可以让娴贵妃过来赏月了。晚膳前奴才去通传过，这时候娴贵妃该过来了。今晚月色真美。本宫许久没有见过这么清冷的月色了。皇后娘娘，别着了风，咱们还是赶紧回船上吧。娘娘喜欢赏月，不如奴婢去让齐太医晚点来诊脉，莲心陪着娘娘。也好。给皇后娘娘请安。娴贵妃，这是要去哪儿啊？皇上有旨，让臣妾去赏月。去吧。他这般得意，他是要在本宫面前耀武扬威吗？娘娘，回船上去吧。本宫想在这儿多待一会儿。那奴婢去取些药来。这个还挺好吃的。问纯贵妃于妃安。梅嫔来啦，快坐吧。可心上茶？是。怎么想着过来了？妹妹睡不着，来找姐姐们聊聊天。只怕是妹妹太想皇上了，才会睡不着吧。姐姐们知道吗？东巡前，钦天监曾禀报说，克星县离宫，御史中宫将有祸殃临头。这如今看来啊，皇后娘娘病重，就是应了这句天象啊。不能乱讲，皇后病重是因为七阿哥过世，伤心过度所致。可怜的孩子，怎么就得了痘疫？还好这一场斗役只是轰了一个七阿哥，别的阿哥和公主都安然无恙，也算是神佛庇佑了。有什么可怜的？两位姐姐没听说过一种说法吗？什么？一报还一报啊！为娘的做了什么孽，便都报应到孩子身上。这二阿哥和七阿哥都是健健康康的好孩子，怎么会都早夭了呢？梅嫔，说话不要没遮没拦的，若是给皇后娘娘听了一报还一报，一报还一报。本宫做了什么孽，都报应在永莲和永从身上。
为娘的做了什么孽，便都报应到了孩子身上。不，好像什么东西落水了。要不我们去看看吧？姐姐别呀，外头霜寒。也对，若是有人落水了，必定会呼救，不会这么安静的。来人呐！皇后娘娘落水了！来人呐！来人呐！皇后落水了！快上皇后！快来人呐！皇后娘娘落水了！快来人呐！快来人呐！皇后娘娘落水了！奴才该死！好了，停手吧。说到底，也是皇后让他们取药找太医，才没跟着的。平日里这两个丫头还算是尽心，等皇后好了，还得留着伺候皇后呢。皇娘宽忍，罢了吧。该罚的也罚了。听说，把皇后救上来的是个御前侍卫，是吗？是侍卫凌云彻看到皇后娘娘落水，跳下去救的。是个有功的人。皇上，凌云彻是皇上御前最末等的兰陵侍卫，此刻正在换衣裳，一会儿就过来回话。传朕旨意，凌云彻救护皇后有功，赏白银300两，升为3等侍卫，不必进来谢恩了。这。齐太医，怎么样啊？齐太医，皇后娘娘是不是不太好啊？我先禀告皇上去吧。哎，皇上，如何？皇后娘娘府中的水已经控出来了，娘娘的脉象是怒急攻心、心力交瘁之状，此刻叹气上涌，迷了心窍，神志一直未曾清醒，嘴里说着什么一报还一报，只怕什么？皇后娘娘油尽灯枯，怕是到了弥留之际了。但愿皇后娘娘福泽深厚，上天庇佑。你胡说什么？皇额娘正值盛年，怎么会油尽灯枯？分明是你们医术不高，才会胡言乱语。景色，你皇额娘病得凶险，也只有像齐汝这样伺候了多年的，才敢直说。皇帝，不管皇后近况如何，你赶紧要通知内务府，在京中将喜木准备着，哪怕是冲一冲，也是好的。一切凭皇额娘安排。齐汝，好好伺候着，有什么动静，赶紧回禀哀家。是。贤贵妃，皇后落水病重，你和纯贵妃帮衬着，悉心照料。是。其余的人都回去吧。是。景色，你陪哀家来。
恭喜啊！这么多年终于亲议了。多谢令贵。哎，主，您头上的绣球珠花怎么少了一朵呀？啊！哎呀，得知皇后娘娘落了水，我就慌慌张张的，什么时候丢了也不知道。哎呀，真的是该死！这朵珠花还是皇上前儿七夕赏我的。要不奴婢去替您找找？罢了，现在外头正乱着，为了一朵珠花出去，会让皇上不高兴的。左右我不带就是了，皇上也不会察觉。哎，海兰，纯贵妃姐姐。去上壶好茶。是。出去伺候着吧。是。我正等着你呢。皇后娘娘病危，听着真让人悬心呢。来，我正想跟你商议此事。方才齐太医说的话你都听到了。他说皇后从水里被捞上来之后，就一直说着什么一报还一报的。我想着，不会是方才我们说的话，便那么巧被他听了去吧？还是皇后根本就是听了我们的话，气得才落水的。我们刚才听到了声音，都没有去看。你说，我们会不会落个闻声不救的罪名啊？你想太多了。方才我们真的没有听到有人呼救的声音啊，怎么会知道有人落水呢？更不会知道是皇后娘娘。对，那要是皇后娘娘清醒了，来找我们算账怎么办？哎呀，都是这个梅嫔，说话怎么这么没遮没拦呢？真是把我害惨了。这梅嫔平日也不是这般不稳重的人，今日不知是怎么了。谁知道她犯什么疯啊？你说，若是皇后娘娘真的来寻我的麻烦，该如何是好啊？皇后娘娘都那个样子了，她不会来找你麻烦的。要不，我现在就出去跪着请罪。说到底，也是梅嫔说话不谨慎，这跟你没关系的。这叫我如何安心啊？皇后娘娘是不敢来找您的。方才，她应该听到了梅嫔说一报还一报，之后就掉进河里了，被救上来还念念不忘呢。皇上虽然关心皇后娘娘，但听到了这些，他心中只怕也会疑心，皇后娘娘到底干了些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儿，对吧？所以皇后娘娘就算醒了，也不敢来找姐姐的。那就好，不干我的事儿，就不会牵连到我的孩子。放心吧。皇上，皇后娘娘醒了。朕去看看。你们都出去吧。是。皇后，你醒了。皇上，臣妾经此一切，自知寿数无多了。可臣妾一睁眼，一眼就能看见你在臣妾身边，臣妾真的很高兴。你别说这样丧气的话。
你只是落水受惊，养一养就好了。臣妾无福，无法为您保住嫡子。如今，景色已经有了好的归宿，臣妾请求您，不要因为臣妾的离世，让景色守孝3年。他已经不小了，从前是舍不得她嫁人，现在却是当个不起了。景色是朕与皇后唯一的嫡出之女，朕一定会事事为她考量的。臣妾多谢皇上。臣妾有一事相求。皇后，躺着说，躺着说。皇上，臣妾自知不久于世，臣妾以执掌封印的后宫之主身份，向您力荐继后人选。纯贵妃她胆于皇辞，勤俭侍奉，温厚祥赞，她的德行足以填为中宫。皇后，这件事情不应该由你来考量。皇后不只是一个称呼，一个身份，更是朕的枕边人。所以这件事情应该由朕来思量。恕臣妾多嘴一句。纯贵妃、淑嫔，哪怕你要另选女子为中宫，臣妾都不担心。可有一个人，他断断不能。贤贵妃出身乌拉那拉氏，先帝的景仁宫有多恶毒，你是知道的。这样女人的后裔，断断不可入出中宫。皇后好生歇息吧，不必说这些了。皇上，你很久没有叫过臣妾的名字了，你还记得臣妾的名字吗？朕怎么会不记得？是郎宦福地，女中光华的意思。浪花，一个很像皇后的名字。妹妹怎么深夜在这儿啊？能伺候皇后娘娘的时候已经不多了，来清阙坊外站一站，表表尊敬之心也是好的。我有些不明白，你就为了一个怕字，就肯帮我做这么多？我当然怕。哲敏皇贵妃难产，母女俱亡，都说是皇后做的。你和宜嫔的孩子会嫌皇贵妃的死，我真是怕极了。我胆子小，一直不敢出手。要不是妹妹你心智坚定，换作是我，早就吓得收回手了。
皇上，臣妾这一辈子，有的时候真的不甘心，也真的害怕。害怕？你曾经是朕的嫡福晋，如今又是中宫皇后，有什么可怕的？至于不甘心，可能是有不满足之处吧。臣妾自闺中起，便被教养要如何成为一个正妻，相夫教子，主持家事。但臣妾知道，臣妾不是您亲自选中的嫡福晋，您遗造相中的是乌拉那拉氏。臣妾不过是先帝和皇额娘执意让你选的。你是在怪朕吗？臣妾不敢，只是惶恐不安。臣妾从未真正拥有过一个完整的夫君，更不曾完整的拥有过他的心。但臣妾不能怨，不能恨，不能失了自己的身份，一直努力做一个好妻子。可臣妾不过也是一个女人，想要得到夫君的爱怜。朕待你不好吗？你是朕的嫡妻，儿女双全，位居中宫，你还有什么好不安生的？皇上待臣妾很好，可这种好，是夫君对妻子的好，不是情深爱浓。六宫的人堆到一起，臣妾站在峰巅上，臣妾没有什么可依凭的。若你的心意改变，臣妾所拥有的貌似安稳的一切便烟消云散了。皇后，朕从未听过你和朕说的这些，朕也从来不知道皇后的心里是如此的害怕，如此的不安。你是朕的嫡妻，朕爱重你，护你，容忍你。你为朕生了2个嫡子，朕自然分外珍惜。所以，有些事情，朕也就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只做不知。什么？其他的事情也就罢了。过些日子就是哲敏皇贵妃的生辰了。当年她难产而死，朕想知道她的死是人为还是天意。皇上，哲敏皇贵妃死后几年，便有传言说臣妾嫉妒她生下长子，所以害她难产而死。原来你也是这么想的。臣妾发誓，用富察氏100年的荣光和福祉发誓，哲敏皇贵妃之死绝非臣妾所为。那惠贤皇贵妃呢？她自然作恶多端，谋害皇嗣。可陷害如懿进冷宫，难道就没你的事吗？你到底对如懿做了些什么？
臣妾没有，只是不满他养育有皇，又夺嫡之心，所以才信了他做的恶事。臣妾发誓。皇后病糊涂了。要是誓言真的有用的话，还要纲纪法度做什么？皇上，臣妾一生所为，无不是为了保全大清的血脉，为了对得起富察氏列祖列宗，用血汗换来的荣光。若不是逼不得已，臣妾何必置人于死地？朕曾经要如意做嫡父亲，所以你对他百般提防。会贤皇贵妃的阿玛高斌也为你所忌惮，所以一早你便送了珍贵的花镯，防止他们有孕。即便是如意进了冷宫，你也想尽办法置他于死地。原来这些事情你一早就知道，却隐忍到今天才来问臣妾。是，臣妾是不想他们抢在臣妾身前有孕，也是深恨乌拉那拉氏咒死臣妾的勇烈。而在踏入冷宫之后加以搓磨，可是冷宫闹蛇之事，乌拉那拉氏中砒霜之事，臣妾真的不知是谁在冤枉臣妾，是谁要害臣妾？没有人要害你，也没有人害得了你。这些年你的所作所为，朕都略知一二。作为一个皇后，你算是得体，但若朕戳穿你，你就会成为朕的江山岁月里的一个污点，也会让皇室成为天下人的笑柄。原来你只是为了这个。你是朕的发妻，多年的恩情自然不浅。你的过失，朕是念在皇室的颜面，以及富察氏的名望，还有咱们的儿女，朕就不提了。皇上圣恩滔天，您圣明聪明，但冷心冷情，亲近之人会为此所伤。事到如今，臣妾做的错事，臣妾自己担着。可若来日，无论谁为继后，只怕下场不会好过臣妾今日。臣妾就睁着这双眼，在天上看着，在天上看着。今生的事还未定，皇后就想着后世的因果。难怪你在昏迷的时候一直喊着一报还一报。
但如今，这些报应都到了谁的身上呢？你是不是自食其果，后悔难当？皇上，皇后，好生歇歇吧。皇上，皇上，玉玉，你伺候朕与皇后那么多年，你认为皇后是一个恶人吗？皇上，皇后娘娘虽是六宫之主，也是寻常女子，一样有爱恨情仇、喜怒哀乐。朕还记得，朕娶皇后那一日，皇后和朕说过，愿用富察氏的百年荣光，伴随朕的左右，为朕生儿育女，做一个贤良妻室。皇上当心。可朕与皇后的孩子，一个个逝去，只剩下景色。如今景色也要远嫁了，这10数年的姻缘，难道只剩下猜忌，还有怨恨吗？皇上伤心，过于忧思。您情深义重，一直陪着皇后娘娘，也要当心龙体呀。皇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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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皇后娘娘崩逝了。皇后娘，皇后娘，皇后娘，你怎么就这么走了？你说过你要带女儿出嫁的，皇后娘。皇后娘娘，你怎么就扔下我们走了呢？我们哪来的主心骨啊？纯贵妃切莫哭泣，这儿一团伤心，还等着您发号施令，才好办事啊！皇后娘娘骤然崩逝，咱们虽然不是在宫里，但是一切都要办得体体面面的。是，一切听从纯贵妃安排。一切都打点起来了吗？是。船队和工人尽皆缟素，纯贵妃也上了清阙坊料理丧仪。她到秦境，你陪陪朕吧。是。
妃娘娘说，皇后娘娘落水有蹊跷可查，可是有眉目了。这什么意思？这是我们主儿在皇后娘娘落水处附近拾到的，也不知是哪位娘娘落下的，落的地方那般巧，你说会不会跟皇后娘娘落水有关？这枚珠花好眼熟，好像是。皇后崩逝，但许多事情，她还是至死不认。至死不认，做下的事儿也是做下了的。朕知道皇后，她在乎朕，在乎名位，在乎大清的嫡子，在乎富察氏的荣耀。这所有的一切，都是她放不下的事情。皇后以富察氏的百年荣耀，还有福祉，向朕发誓，折命皇贵妃难产而死，冷宫放蛇，勾结惠贤皇贵妃，谋害皇子，以及拟中砒霜之事，她都毫不知情。臣妾不信。素殿和莲心是皇后娘娘的贴身心腹，不如传素殿和莲心来问话。来人，奴才在。传素殿和莲心。这。皇上不必去唤素殿了，素殿已经触柱而亡，殉了皇后娘娘。素殿殉主了？是。皇后娘娘崩逝，清阙坊本有许多要事要料理，莲心便寻不着素殿，只好知会奴才一起去寻。谁知后来在岸上远里的石桥边上寻着时，人已经在石桥的柱子上撞死了。殉主是光明正大的事儿，素殿为何偷偷的？李煜，你让玉壶去查查素殿的尸身。莲心呢？莲心不安，已随奴才过来了，正在外头候着呢。让他进来。这。皇上晚安，贤贵妃安。莲心，皇后的病不是一日两日了。你和素殿同处一处，可知她早有殉主之意？素殿一直牵挂家中病弱老母，希望来日可以出宫侍奉左右。素殿牵挂家人，那怎会突然殉主？莫非是因为她知道的事情太多了，畏罪自裁？李公公，素殿是皇后娘娘的奴婢，她若有罪，那皇后娘娘成什么了？若想自裁，素殿也不必惦记着家人了。是，皇上，奴才失言了。莲心，皇后娘娘和素殿都做了什么？你总该略知一二吧？奴婢自回到皇后娘娘身边伺候，许多事奴婢因未能近身，所以茫然不知。奴婢侍奉皇后娘娘多年，也算知道她心性。皇后娘娘虽然爱子情切，将端惠太子之薨迁怒于您，也忌惮您曾是嫡府进人选，但奴婢觉得许多事她犯不上去做。为何犯不上？皇后娘娘会因私心而行事不当，但许多事她无畏去做，更怕做了会牵连她最重视的富察氏荣耀，还有她日夜期盼的太子之位。如意，皇后的丧仪，往后你还要多操劳。夜深了，早点回去歇息吧。素殿也算是伺候皇后那么多年，
他的身后事，朕要交代莲心几句。是。莲心，你能为皇后娘娘说这些话，也是难得。这珠花好生眼熟啊！这姑娘到底怎么死的？额头碎裂，颈椎断裂。若说不慎摔倒，磕在台阶上身亡，也可；若说是被人暗害，也可。你们都是地方上的好仵作，今儿这差事只许做好，不许外传，否则的话，就是个死。小人明白。丧仪的事情务必处处仔细。是。眼巴前儿虽然不是在宫里，但是一样要体体面面的。是。大行皇后的丧仪是眼前最重要的事情，再去查看一遍吧。这。姐姐，嘉妃妹妹，你有着身孕，怎么还过来了？一想到大行皇后，便伤心的难以入眠，所以想来给大行皇后磕个头。嘉妃娘娘对大行皇后的恭敬，真可谓是后宫的表率。我有什么可表率的？大事当前，陈贵妃姐姐说什么，自我而始，无有不从，一定以姐姐马首是瞻。姐姐，大行皇后不在了，许多事谁做得出色，就有可能成为继后。同样都是贵妃，宁可有儿子，别被他比下去。谢谢妹妹。若以后真有那日，定不忘妹妹今天的提点。可心在，转告贤贵妃，今夜请她早些休息，明日再一同来料理丧仪。是。娘娘让您今天先休息，明天再准备丧仪的事。替本宫多谢纯贵妃。是。大行皇后方才崩逝，便有人忍不住要出这个风头了。这个时候事情总得有人料理，纯贵妃心细，就由着她去吧。纯贵妃的事情可以由着她去，但方才姐姐提起，皇上说大行皇后临终前不认曾经伤害咱们的种种，这事儿也由着她去吗？海兰，大行皇后如此在意富察氏的荣耀，有些事儿，也许她真的不会做。我们会不会冤枉她了？我倒觉得，为了她的族人，就算是她做下的，她也不会认。有些事，就算不是她亲手做的，阿若的事，惠贤皇贵妃的事，和她一定脱不了干系的。人也过身了，说也说不清了。你说我们和皇后娘娘纠缠这些年，争来夺去的。海兰，这往后的日子又会是如何？谁知道呢？姐姐，有些事真不能想那么多。旁人的人生可以删繁就简，安稳过一生，可咱们的日子一脚踏进了紫禁城，注定就得过上今日重复昨日，永无止境的日子。
咱们只能竭力的活着，否则，明日躺在那儿的，就是咱们自己了。这些话，是姐姐当年教我的，我一直都记得。你的意思是，有些事情有可能苏炼知情，而大秦皇后未必知情。苏炼是大秦皇后的心腹，她的所作所为，难道不都是受大秦皇后指使吗？大秦皇后出身闺秀，哪里懂得什么食物性温性寒，便是什么蛇眉饮蛇之事，也是丝毫不懂。你的意思是，除了苏炼和大秦皇后，还有人牵涉其中，背后指点？大秦皇后平日除了与惠贤皇贵妃来往较为密切之外，还有谁？纯贵妃、嘉妃也常常来往，但嘉妃与惠贤皇贵妃面和心不和。嘉妃平日口无遮拦，是个直性子。纯贵妃心里只有孩子，其他也没什么。那奴婢也不知了。总不会是富察夫人指点吧？罢了，你肯跟朕说这些，已经很好。朕许你出宫，好好度日吧。奴婢多谢皇上。侵害了奴婢一生，奴婢也为奴不忠，就让奴婢到地下再跟您请罪吧。皇上，苏炼之死，有眉目了吗？是。晨起扫蛾眉，有天鬓霜微。轻抚枕畔泪，方知旧梦回。年年初心，只为情泪，从来心